大海螺，先来一个大海螺，原汁原味。哎呦，黄让我浪费了，看，一定要用上。这个是我们煮海螺的那个汤，看，原汁的，弄点辣酱一蘸。这个垃圾你不要吃，感觉就是写明了，就这黄，我从来也没弄出来过。就这个哈，不能吃啊。把这辣酱，它限量。